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拆的这一台是华硕的 X540SA，2016年出厂的华硕最低阶的笔记型电脑，15寸的。好，我现在先把螺丝卸下来。华硕有时候喜欢做那个螺丝都不一样长。大家注意哦，是这两只是最长的，然后这两只次之，来这些全部都一样长。好，从这边开始。分类好之后，记得把它收起来，这样子。现在就准备拆给各位朋友看。像这种新型的机子都很好拆啊，反正就是螺丝卸掉，想办法把它正反面分开就好了。好，这里有机型，这台笔电就是最低阶的嘛，所以说其实用起来就是速度不要太要求啦，这个真的没有办法。然后由于里面搭配的是传统硬碟，所以说客人用起来的速度就会一开始还好啦，用久了就会越来越慢，越来越慢，越来越慢。所以说呢，决定要升级固态硬碟。其实现在电脑没有固态硬碟，无论是桌机还是笔电啊，原则上应该都会用的应该都会用的很痛苦才对，没意外的话。也是密合的很紧。有的人可能觉得用指甲拆机可能不够专业，可是我真的觉得这个很方便。然后稍稍的画过去就好。看这样很方便吗？就弄起来了。里面有排线，该拔的把它拔掉。一条而已 ，OK， 那就分开了。这个算是很好拆的机种。然后一样，如果你要清洁的话，这样你就可以做简单的清洁。这个不能扩充啦，这是 onboard 的记忆体，好像也没有扩充槽。背面我不知道，因为没有要拆到背面，应该是没有啦，我所知道的。传统硬碟、光碟机，它的板子非常的小，还有 USB 3.0。然后这个的机种应该处理器、桥跟显示卡全部都做在同一个晶片上的那一种。对啊，这个坏掉的话，原则上只要桥坏掉，大概都是整张板子换的几率比较高，因为你直接换处理器跟桥，你那些工跟时间不一定划算，而且你换了处理器上去之后，说不定还有别的东西有问题。比如板层里面出问题的话，它还是一样不能用，可能换板的几率会比较高。如果你要拆电池的话，这个很简单，电池就在这边，直接拔起来就好了，这边也没什么螺丝。他也没说什么螺丝。好，这边就是接触点，就直接把它拔起来就好了。OK，现在就是光碟机。这个机型要拆，一定要这两个都要拆起来，因为它硬碟的把光碟机的铁片压在下面。就是你没有你看你没有把硬碟先弄起来的话，你光碟机是拉不出来的，知道吗？它是拉这样子，然后，诶，对，这样子，
记得拉到一定的程度就可以弄起来。哎呀，怎么那么难弄？哦，对，就这样，稍微扳一下把它弄起来，因为它这个没办法，它这个卡住，你没办法直接弄出来。好，然后如果你要升级 SSD 固态硬碟，你就照原本的这个方式，我怎么拆的就怎么把它装回去，其实就 OK 了。这一台其实没有很复杂。好，如果买到这一台的朋友呢，其实你能做的大概就是加固态硬碟啦，不然的话你要让这台电脑效能升级的话，原则上是不如买一台新的啦。说真的，虽然是2016年的机子，可是省电版的奔腾或赛扬其实效能没有差很多。做文书很 OK，打 LO 的话，我看您还是算了吧。好，我先弄到这里。OK，好啦，感谢今天大家听我的解说，那就先这样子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